地势也，我老弟大水牛，我老母是个大葫芦，若是你敢胡乱认，我会跟你把账亲，把账亲。啊，嘿，你老爹就是我，你老母几万个，要是你敢胡乱认，我就把你赶出门，赶出门呐！哎呀呀！进家门的见老弟，差点砍得我头落地。我跟老爹演大戏，现在演得正欣喜，打个最高一换一，跟我们一起演床戏，演床戏。且慢，好老弟，好老弟，今天在餐厅搞游戏，乐乐的朋友生了气，他说你是够臭屁，请听老哥说几句，重新建立好关系，好关系。哎呀，此事当真？当真？果然？果然。哎呀，这叫我如何是好啊？好啊！明日他生辰，买礼送上门，说声对不起，任凭他处置，任凭他处置。老哥，你太过分，专欺自家人，自家人。哎呀，你！为了将来你大好，凡事你都要低头，要低头。No！哎呀，Go！哎呀！你转的我好晕呐！且慢，我明天约人去打球，打完了球再去，行不行啊？哎呀，看他说话很幼稚，最好给他一把尺，量量他的才和智到底是。